看我们安，我是电塔大叔。看我们，大家好，我是雨林。欢迎收看本期的周晚抢先报，这次我好期待啊！《艾尔登法环》要出 DLC 了，在2024年6月21日开卖。没错，环学家们要再度开始上工研究啦！噗噗。艾尔登法环之黄金树幽影是由 From Software 开发，在2022年2月上市的艾尔登法环的首款付费追加下载作品，由游戏制作人宫崎英高与奇幻小说家乔治 R.R. 马丁共同创作。艾尔登法环是我近年来心目中最佳的游戏杰作之一，不仅是全球爆款，更是在一年左右就卖超过2000万套的3A 魂系大作。乔治 R.R. 马丁就是知名小说《冰与火之歌》的作者，也是2011年《时代》杂志百大人物之一呢。从目前公布的游戏预告来看，最令人好奇的莫过于在主画面之中，官方指出的穿刺者梅瑟莫是什么身份？在短短的预告里，他几乎集所有法环势力的力量，火焰巨人、黄金四符，甚至好像连命定之石的掌管都有。可以确定的是，这次艾尔登法环之黄金树幽影在短短的预告中就展开了一个大量细节的设定。这次官方说明啊，故事发生的地点在幽影之地，是受到黄金树幽影藏匿的土地，神奇玛丽卡诞生之处。这似乎表示了我们在 DLC 将会历经表里世界般看到许多相似的场景，却又有可能不一样的变化。以 DLC 来说，这是很聪明的设定。没错，所以正是这样，游戏规模跟时长就蛮令人期待了。制作人宫崎英高在访谈中其实就表示了，这次 DLC 的地图是略大于尼姆格福的，且 BOSS 还会有10位以上，不愧是 From Software 最大规模的 DLC。看起来无论是技能、武器、敌人的丰富程度都会有所提升啊。没错，英高大大从不让人失望的，对吧？这次访谈中啊也有提及到，这次的 DLC 要玩之前需要先击败鲜血之君主蒙格及碎星拉塔恩。大叔，如果我们要玩的话，你是不是要开始努力了？听起来现在到发售我努力的空间很大。艾尔登法环之黄金树幽影预计将在2024年6月21日展开贩售，相信从我们刚刚聊的过程里，各位环学家们都在蠢蠢欲动，期待一下英高制作人会不会又在这个 DLC 里面藏着惊奇的敌人跟剧情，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吧。